斜度大。竖靠右，呈提钩状，勿超过，点靠下，注意指向，左低右高，平行，点下坠，略带弧度，整体偏直，斜度大，先下行再转弯，距离远，靠左不靠右，横笔等距，左侧对齐，横笔等距，注意位置，等距，三步等距，基本等宽，细长但有力度，等宽，横笔等距，点居中，上斜，重心对齐，对齐，平行等距，左短右长，上下对齐，上斜，左近右远，左低右高，上斜，两点对齐，等宽。想更深入学习，请点击我主页，找到专栏板块，给你一份详细的书法教程。